哎，大爷，哎，你看我这个斧头，哦，这不是吧？家里传下来的。哟，这是木匠肥啊，怪好。木匠斧，但是就太钝了。这才给磨缝了哈。啊，你看还好磨吧？好磨，给开菜不好磨，我就当那个斧头当锤子使了。行，这好吧？还能磨是吧？能磨，那给磨缝了哈。啊，好的。现在给你加工啊。这个多少钱啊？这个啊，这个你给5块钱吧。哦，行，大爷，辛苦一下啊。好，先抛光啊。哦。这个是去锈的是吧？哎，这浮油的。哦，下面换那个了。下面这是百叶片。啊，这叫百叶片。百叶片吧？这是什么作用？它是薄的，这是打块的。哦，这是让它变得更锋利。哎，这个用这个打磨。哎，对。哦。啊，打锋利。大爷，我这家里是我爷爷原来干木匠留下的斧子。哎，这是木匠斧。哎，这是木匠斧。木匠斧。还有磨还能磨上？哦，再给我磨磨是吧？咱磨什么吧？用磨石磨。这得磨什么？好的。咱磨的不光哈。哦，咱用那磨石再磨磨。哎，对。好了。这木匠斧子。对。然后这样这个斧子又焕然如新了。哎，又换新了。哎，我这个斧头还是不错的，这个斧头。那不错。啊。斧子好。这是木匠咱们砍木头的。对，专门做木匠的，砍木头的。对，砍木匠的。这个有年头了，这个几十年了。是啊。哟，可以吧？咱多试一下哈，看哈。给我试一下子。先多试哈。哦，我看看怎么样。看平哈。哦，看平。哦，看准了。哎呦，看吧。你别把板子做坏喽。哎，不，看平。哎呀，太厉害了，大爷。太快了啊！好，大爷。木匠斧完了。哎，谢谢大爷。哦，好。哎，大婶。哎，来了。又见到你了。见到我了。你怎么又失踪了一段时间？知道了，没知道我开海里了。1个月了，没吃到你的东西了。这月没吃东西了。对啊，都想了了。是不吃都不行，得开海的。哎呀，你不吃你的肉，浑身难受啊。不吃了肉。来个大葱。来大葱啊。炒个碎嘴子。好嘞。20块钱的。好的。啊，帮忙安排一下。好嘞。来个碎嘴子。上次吃了你的碎嘴子，这个嘴利索多了啊。对，放溜活了吧？哎，最近感觉又不利索了。又不利索。回来接着治疗。找大婶来吃这个碎嘴子啊。24你多吧？24可以，就它了。怎么吃越会说了？啊，越吃越会说。对。哎，你这个碎嘴子吃完还是有效果的啊。对。吃嘛不嘛嘛。大婶你也是天天吃是吧？对，我天天吃。我看你嘴也会说啊。我不会说，我没学会说。你这也会说。我看你会说，跟你学的，你挺会说了。这个吃这个碎嘴子还是好的啊。对。关键是经济实惠啊。对。又便宜，然后还能解馋。哎，这个是好东西啊。哟，这还真不少。24块钱是吧？24块钱。哎呀，真不少。24块钱。满满一舀子啊。太多了。这是咱山东的大葱啊，炒咱那个山东的碎嘴子。对。哦，大婶还给配个辣椒啊。对，青椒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大婶不但东西好吃啊，这个人也好。你说不好意思了。这一辈子都在忙啊，带完孩子就回来烧菜。对。大婶，你这人生过得也辛苦啊。辛苦。去带孙子去了是吧？带孙子去了。啊，这个然后星期天休息了，又回来摊上烧菜。对。哦。大婶也是勤劳的人啊。
勤劳善良啊。老百姓不干等的就得干。人间烟火气了，烟火气嘛。哟，好，放入碎嘴子，漂亮。大人，你别忘了给我加一勺那个猪肉汤啊，你的灵魂汤汁帮我加上。好嘞。好，加点酱油，来点调调颜色，调颜色啊。大婶做菜还是讲究的啊。来点猪肉汤。哦，灵魂汤汁来了。哇，大葱下锅。哦，加入大葱是吧？加大葱。好，漂亮，好吃又美味啊。来点味精。味精。来点盐。食盐啊。好，煸炒一下。这一锅真不少。咱山东的东西就是便宜啊。山东的物价对便宜了。物价便宜啊。对。是。便宜才省。花小钱还能吃饱吃好。对。嗯。来点锅边醋啊。来锅边醋。好。来出锅料。出锅。好了，我心心念的啊，大婶的爆炒碎嘴子啊，又出锅了。这满满一大盘啊，只要24块钱啊，太实惠了，太香了，对呀，太香了。嗯，我吃这个，这味道真棒。嗯，太好吃了。好了，山东大齐啊，大婶猪肉摊啊，大婶这个碎嘴子啊。非常棒啊，味道太香了啊！给大师点赞啊，给我们山东大齐点赞。哎，我的好大爷，老子来了啊，好久没来了啊！你最近那个生意怎么样啊？生意还一般化，一般化是吧？嗯。你最近在干什么？我也研究新发菜。研究新菜？对。哦，开发新菜是吧？哎。哦，有什么新菜推荐一下大爷？有麻婆豆腐。麻婆豆腐啊？哎呦，麻婆豆腐也是道名菜哦。嗯。哦，你的麻婆豆腐烧的怎么样？也可以说拿手吧。哦，可以说拿手是吧？嗯。哦，新研发的菜都拿手。嗯。大爷，这道菜你收我多少钱？这块有点好大了，我收你10块钱。哦，收我10块钱啊？10块钱也不贵。好，大爷你帮我烧一下啊。好的。开始给你做麻婆豆腐。哎，好嘞，这个锅是老锅是吧？这锅比你年龄大。我有2个月没见到大爷这个锅喽。哎。哦，比我年龄还大。嗯。哦，有30多年了。这没人在公社里买。哦，这锅是30多年，你看看。大爷，你是怎么用的？这锅用这么多年还没坏？这锅质量好是吧？这锅质量好，入口。哦，这啥油？果子油吗？果子油。哦，花椒。哎，大爷，咱这菜是麻辣的是吧？哎。哦，放上姜末。啊，放点姜末，加点葱花，加上点辣椒面。哦，加点辣椒面。哦，又麻又辣。哎，放上点盐。啊，再加一点盐，哦，好，然后就加水，哎，好，大爷给切豆腐了啊，哎呦，大爷这豆腐是你自己做的吧？自己做的。哎呦，大爷这豆腐好吃啊，我好长时间没吃了，都想吃大爷的豆腐了。哦，先加水要咕嘟咕嘟，哎，炖一下，哦，再放上点豆酱，哦，放点黄豆酱是吧？哎，哦。依然再加味精。哎，大爷，哎，你怎么给我加那个猪血的？没收这块不写了，送给你了。哦，剩块猪血送给我了。哎，要不要钱，大爷？不要钱。哦，大爷对我这么好啊！哎，好。哎呀，麻婆豆腐，然后大爷还送猪血啊，太好了。这个猪血得有讲究的，得炖那起泡才好吃了。哦，猪血要炖到起泡。哎，哦，大爷咱别提猪血，咱提豆腐，咱主要做豆腐的啊。啊，讲讲豆腐怎么做。放上点盐。放点盐。哎，好，大爷咱是不是快要出锅了？哎，放上点味精。啊，再放点味精啊。OK。看看。好嘞。放上点葱鱼花。哦，再给我放点葱花，盖个帽是吧？哎呀，这个漂亮了啊！准备出锅，老侄子，准备出锅了啊！好了，大爷。哎呀，大爷拿手菜啊，麻婆豆腐啊，而且还免费送猪血，这个颜色很诱人，很漂亮啊。好嘞，谢谢大爷。我给你转过去行吗？来，大爷，你的麻婆豆腐做好了哟。哎呦，谢谢大爷，大爷真棒啊，漂亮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好久没有吃拿手大爷的菜了啊。今天呢，让拿手大爷帮我烧了一个麻婆豆腐，他说最拿手。大爷呢非常好啊，还送了我一块猪血，不要钱的啊。这道菜呢只收了我10块钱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味道到底怎么样啊？
大爷烧这个菜的味道还可以，但是我吃来吃去怎么感觉味道怪怪的？怎么感觉是猪血豆腐的味道？哎呀，又被大爷忽悠了啊，收了我10块钱。哎，大叔，哎，你看我这个扳手啊，这个想打一个那个砍柴刀，你感觉怎么样？行，可以的是吧？哎，可以。这个钢还可以是吧？哎，可以。哦，咱这个打个砍柴刀多少钱？打砍柴刀一般得70-80块钱。哦，要这么贵啊？嗯，那你先打着看看吧。好。好。好，现在放个炉子里烧是吧？哎，烧。好嘞，大叔。哎，大叔，哎，咱干这行业干多少年了？干有30年左右。30年了。哎，您今年多大了？今年60。您这手艺也可以啊，干了几十年了。哎，干的时间长了，他都干的可以说好点吧。熟能生巧，精益求精。你干什么你得有机会过硬。对。给你，我今天给你打把刀，保你管用。好的，大叔。捐了银是我的，我给你管好。行，我也是慕名而来，好多朋友给我推荐的，说你这个铁匠手艺很高。你要打把刀，家都一看捐银了，来到不成人还叫你干。没错。你只要打了我捐了银来到，我赢钱不要，再给你打。咱就有这个自信和保证。哎，对，我都有这个保证。好嘞，大叔。行，高的捐头，捐了银断了全包。全包。哎，全包。你是包售后的，大叔。哎。有质保期的。哎。好。这个就不要切掉了，当把用是吧？当把用。这种接手一体的是吧？哎，好。大叔，这个钢还好的啊。这个钢好，砍柴是一点毛病没有啊。一点毛病。现在要把它校正是吧？校正。小锤调整一下。你调正，你调不正，摇了都不太好调了。调不正就不好用。见火大叔。见火很关键啊。也变白是吧？变白啊，就变白了就可以了。变白了就行。我看您是在边见火边在看。那手。还有讲究的是吧？那讲究。咱那个是重了也不行，轻了也不行是吧？大了，火大了，火大火小。大了有什么坏处啊？大了断。大了容易断，太脆了是吧？太脆了。小了它都卷硬。小了就不硬度不够。这还是真是有技术的啊。
打铁这个手艺也是几千年的老手艺了。哎，打铁得有好钢火。哦，见火这个工艺很关键。哎，全部见火。哦，全部在见火上面。哎，嗯。好了，打磨完，哎，一撂打磨完就完了。啊，两头就可以打磨了。哎，咱开始打磨。现在干什么，大叔啊？给你上刀把。哦，装刀把的。哎，好好好，好了。好了啊。哎，好，兄弟们看一下啊，找大叔做的一个砍柴刀啊，真的不错啊，太棒了。山东有手能修能修，那个点3换兄弟。今天找能修大爷帮我修个东西啊。哎，来，这个桶看一下，小孩的玩具桶啊，能换啊，底掉了能不能修啊？能修。这也能修啊？这能修没有说修不着活，我都能干。这个多少钱，大爷？这个给3块钱。3块钱，可以，来，可以啊。好，哎，大爷，咱这个桶修好之后能装水吧？哎，能放心，滴不漏啊，滴水不漏。滴不漏。哦，桥边。嗯。哟，大爷这个桶这么小你也能搞啊？哎，能搞。哦，这个有难度嘞。那这个有难度。啊，这个难度高啊。哎，难受。这要一点一点的敲出来。哎，对。嗯。大爷，你之前干过这种活没有？这小桶啊，干过。哦，我这个是不是最小的？你最小的。哦，大的好换，小的难换是吧？那小的大的小难换。哦，有难度啊。有难度。好，现在先敲边。哎，先这个。嗯。微信收看10元。妈也不管了，还心里烦，是不是？这俩还没两年了，2年管。哦，用这个铁皮做底。哎，对。哦，这铁皮怎么颜色是白的呀？白的好。哦，白的是好，质量好。哎，质量好。哦，比那白铁皮还贵是吧？没错。哟，大爷真好啊。给他糊了。哦。嗯。这个不用量底了，直接画就行。哎，不用量底。哦，这桶大是吧？哎，桶小。啊，桶小。我记得原来大爷还要量下直径的，量下半径是吧？哎，这不量。这不用圆规了啊。不用，它有针。好。大爷，这桶修好之后能用几年？3年8年半。哟，好的。嗯，3年8年半。现在敲边了啊！哎，是的啊。没问题吧，大爷？没问题。哦，能修。哎，能修。哦，好的。正合适吧，大爷？走。大小合适啊。正好。干什么哈？啊，这个一会儿就准备窝边了是吧？哎，窝边了。好。
好了，开始窝边了啊！我这啊，大爷，咱这修好不会漏水吧？滴水不漏。滴水不漏。嗯。哦，好的。咋吃油的管？哎，吃油的。看啊，窝边了啊！哦，开始窝边了，大爷。窝边。好好好，滴水不漏哈。滴水不漏是吧？滴水不漏。我和这是最后一道工序了。哎，我和滴水不漏。好。我3弄的走，能修。嗯。完了，滴水不漏。滴水不漏是吧？试试大爷。这个可以哈。好。咱试一下。现在干啥了？抹灰。啊，抹灰了是吧？哎，抹灰。哦。抹点万年灰。万年灰。哎，万年灰。这是最后一道工序了是吧？这会。啊，大爷，您抹完给我试一下，到底能不能滴水不漏？哎，不买不漏，买不漏。哦，好，大爷就这么自信啊。咱试一下啊。好，必须要试一下。我现在别摸着了。好，大家试一下。滴水不漏哈。哦，来，你们倒满哈。好，倒鱼哈。倒满是吧？倒满了吧？哦，大家提起来我看看。啊好。滴水不漏啊。哎呦，滴水不漏。是不是不漏啊？哎，滴水不漏。哦，只滴水，不管漏不漏是吧？不管滴水不漏。哦，好，大爷，谢谢啊。光滴水不漏就滴水不漏。哦，牛，大爷牛啊！今天找刘叔帮忙做一个猫砂盆，出发。刘叔，哦，哎呦，今天又来麻烦您了啊！好嘞。家里养了一只小猫啊，您能不能帮我做一个那个猫砂盆、猫砂盘，装那个猫砂的？哦，可以。它那个直径呢，大概就40-50公分，高度呢几公分就可以。行，咱做这一个多少钱，刘叔？得20多块钱。啊，行，可以，20多块钱不贵，刘叔，您给放心吧，给做一个。好嘞，好，那你就用这块料。啊，用这块料啊？对。哦，这还是绿色的。这个它是本来它就是白天又烤得起，它抗腐蚀。哦，好的，哎，正好抗腐蚀，好的。对，它这颜色估计小猫也喜欢。刘叔，你的眼睛也好啊。嗯，还不花眼。我刚才都看不清楚，刚才我离得要稍微远一点。好多人一般40多就开始花眼了。哎，是，对吧？现在学生这是更厉害。啊，学生是近视。哦，学生是近视。对，近视眼。40几43个本。哎，刘叔啊，你这个底是绿色的，边上有没有带颜色的料？帮我找一块。有的是吧？对，找块带颜色的，我感觉好看。对，颜色好看，它还耐用，关键它还耐用。啊，它这个颜色涂的是层漆吗？是什么？对，金属漆。啊，它是防腐蚀是吧？对，防腐蚀的。哦，好的。猫砂、猫便有些腐蚀性，对，这个好一点。哎，蓝色的放搁里边好看吗？刘叔？那样不是这样好看，还是把这颜色放里边好看？感觉放外边好一点啊。对，那就放外边吧，放外边整体看着舒服一那点。因为你这行纱。哦，对，因为你毛纱给它盖住了，你看不出来，这个看不出里边了。外边，哎。好，那就搞在外边。
还可以，我感觉还真漂亮了。然后有绿色，有蓝色，有白色，就缺个红色，再有个红色就漂亮了。大叔，这还不行吗？再钉上2个耳朵。啊，再给我钉上2个耳朵啊？对，哎呀，大叔想的真周到啊！剪下来还不伤那个猫是吧？对。
一样的，跟企业生产成。颜色很配啊。对。有时候你得全靠自己的感觉啊。对。哎，感觉很重要。其实手艺人有时候感觉很准确啊。你要刚，先找尺得量。对，你要多少尺的量嘛，这个效率太低了。对。嗯。好了，行，漂亮啊！哎呦，刘叔，你真是太棒了！没想到这个猫砂盆啊，做出来是如此的漂亮啊，兄弟们啊，太漂亮了，漂亮，好看。这个小猫肯定喜欢。